跃动金融森林的狼影，狼王投资的奇幻故事，迎接您来到投资的森林深处。在这个金融的森林中，我是那头带领狼群追逐投资机会的领头狼。今天我想向您简要介绍一下我在股权投资领域的身份和信念。我生于投资的大森林，从小就对股市中的机会充满好奇。我的名字象征着勇气、智慧和领导力，这正是我在投资世界中所追求的品质。作为狼群的领袖，我深知投资市场的风险与机遇，并以深厚的经验和敏锐的洞察力引导我的投资团队。在这个竞争激烈的金融森林中，我一直致力于发现并把握着最优质的股权投资机会。我的眼光锐利，能够洞悉市场的脉动。我的决策基于对经济、行业和公司的深入分析，以确保我们的狼群在市场中获得成功。我的投资哲学强调团队合作和智慧管理，就像狼群中的每一只狼都有独特的技能，我的投资团队也各司其职，以协同合作的方式实现我们的投资目标。在这个过程中，我们强调风险控制和长期增长，致力于为投资者创造可持续的价值。我相信，像狼群一样，投资团队需要始终保持警觉，敏锐地感知市场的变化，灵活地应对各种挑战。在不断学习、适应和演化的过程中，我们努力使投资者的财富在这个金融生态系统中茁壮成长。金融森林中也有曲折和危机，狼王并非未经风雨洗礼的传奇英雄，他也曾一度陷入困境。但正是在这些困境中，狼王展现出真正的强者本色，学会了在逆境中崛起，用智慧和坚持踏过投资的荆棘丛生。